大家好，我是猫盾，今天我们来聊最新的 PVP 玩法，猪道争锋要怎么玩，以及最新的装备养成，装备铸魂又是什么东东。猪道争锋的玩法其实很简单，你只需要提前预备好你的2队阵容和3队阵容就好，其他的全部都会由系统来自动进行，你只需要按时来领取奖励就好了，什么都不用做，它就是这么一个零负担的玩法。台服的猪道争锋会有一些小小的改变，所以不会和陆服的猪道争锋完全一样。台服的比赛天数会比陆服少1天，但每天所进行的比赛场次却会比陆服的更多。第1天是预备期，然后剩下的5天才是比赛期。在比赛期间内，每天的早上10点和下午的3点，队伍都会自动出发去进行比赛，在这期间你什么都不用做。当然，如果你有时间，你想全程都观看现场直播也是可以的，它是真的会一场一场的打给你看，保证童叟无欺。每一次队伍出发都会进行40场比赛，每天一共会进行80场比赛。新世界服的玩家还有机会可以跨服和日本、韩国的玩家一起比赛。比赛阵容可以随时调整，但仅会在下一次出发时才生效，并不会影响已经出发了的队伍。比赛有5个段位，只有最后2个段位会需要预备3支队伍。你也可以根据每天比赛的战报，去重新调整你的出战队伍。在战报这里，你可以看到2支队伍的胜率。再详细一点的，你可以到详细对局这里，去观看每一场队伍的对决，甚至是去看战斗的回放。最后一个战场情报这里，你可以看到所有玩家的武将出场率。和出场胜率最高的武将都是那些。想要再仔细一点的，你甚至可以选择只看前10玩家的。咦，我怎么好像都没看到有男的在？接着就是台服和陆服最不一样的地方了，台服采用了一个叫灵力养成的系统玩法，这个应该是个和世界魔将的剑气值或是山河的设计值相似的玩法，在这个活动中的战力是和外面的不一样的。不过这一次就不会再需要你去抽什么东西了，系统会直接根据你在外部武将和主角的属性养成，来转化成一定比例的灵气和灵淬给你。灵气的多少将会直接决定你在猪道争锋这里的属性高低。这时有氪很多主角时装和武将皮肤的玩家可能就会比较有利了，因为这些皮肤都能为主角和武将带来很多属性，你也可能会因此而获得更多的灵力。灵淬则是一个可以由你来自由分配其他高级属性的点数，也算是多了一点可操控性和可玩性，不像陆服的猪道争锋，就和平时的 PVP 没有任何区别。经过灵气所调整后的属性差异，应该不会像外面的一样大，所以也可以提供比以往更多的比赛乐趣。但要留意的是，虽然属性的比例是重新分配过了，但武将、神兵、专武和灵宠的星数还是维持不变的，所以星数上的差距也是决定胜负的关键之一。风博还没有抽满的玩家，可要赶快抓紧时间去抽了。每天完成比赛后，就可以到奖励这里去领取装备复魂所需要的资源奖励、兽魂残卷和铸魂矿盒了。冒险任务这边的奖励会根据你所完成的比赛轮次和胜利场数来发放，这边的奖励是每个人都可以拿完的，大家的奖励都一样。唯一有差别的是段位解锁奖励和排名结算奖励，段位奖励会按照你在比赛中获得的积分来逐步解锁，由于高战玩家会逐步升向更高阶的分段，所以即使是无氪玩家也是可以将前3个段位奖励全部解锁的。最后更重要的就是结算这边的奖励，这里除了有装备复魂所需要的资源外，还有称号、头像框和一个活动专属的风物质。这个风物质本来是陆服的北定中原活动中可以在活动商店里购买的风物质，但因为台服取消了这个麻烦的活动，改成直接在军团商店里就可以购买命魂信物，所以这个风物质也就没有了下文。原本以为它会在某个节点更新后出现在军团商店里，没想到最终它竟然是以这种形式重新在猪道争锋里登场。
接下来就让我们来看看这个风物志的能力吧。风物志的名字叫幽兜王神剑，名字很好听，长相很好看，能力自然也不会太普通。幽兜王神剑提供的属性是怒攻，最终伤害增加和减免各 4.5%， 生火后提升的是全体5将伤害增加和减免各 13%。这部分的能力和普通的风物志没什么太大的区别，山河卡池里就有一堆这种能力的。比较重要的其实是羁绊所提供的能力，可以在开场为我方全体5将提供 30% 的无视防御抗性和 18% 的无视防御。无视防御抗性这个属性是目前比较难获得的属性之一，既然幽兜王神剑能提供，大家就要尽量的去争取啦。有了这个专属活动的风物志后，诸道争锋这个活动的分量也变得更重要了一些，不会像陆服的版本，只是挂机拿装备复魂奖励，存在感非常低。最后，我们来看看这个全新的装备复魂系统到底要怎么玩。装备复魂其实在本次游戏更新后就已经提前开放了，我们可以先到装备这里去激活复魂功能。只不过现在还没有材料可以供我们去对装备复魂进行升级。装备复魂会分为升阶和铸魂2个部分，升阶增加的只是基础的4维属性，青龙增加的是攻击，麒麟增加的是物防，玄武增加的是生命，朱雀增加的是法防，可怜的白虎就这样被麒麟给取代了。装备复魂的升级优先顺序是攻击、生命、物防，最后才是法防。一般来说，输出武将都属于攻击范围比较小的物理攻击，所以我们才需要优先点物防。但是下个月 SP 诸葛亮出来后，主流可能又会变成法术攻击了，到时大家就自己再调整吧。第一阶段的复魂只能升到3级，之后就需要24件装备全部都升级到3级后，才能继续再往上升。所以就按照官方的限制，慢慢平均的往上升就好了。铸魂这里除了一样可以获得基础属性外，还可以额外获得很多高级属性。和升阶一样，每个部位可获得的基础属性也会不一样。优先铸魂可以提供攻击和物防的武器，然后是能提供攻击和法防的头盔，接着是能提供生命和物防的靴子，最后才是能提供生命和法防的盔甲。每次点击铸魂都会随机升级其中一边的基础属性，每成功点亮一个魂心就可以获得对应的属性。里面的属性从最普通的伤害增加和减免，最终伤害增加和减免，到最高级的伤害结果增加和减免都有。和升阶一样，铸魂也会有等级限制，第一阶段的铸魂只能升到1级。想要继续升2级，就需要先将装备复魂升到4级后才能解除限制。这会是一个很漫长的过程，总之慢慢玩就行了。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